如果老公寓跟老大楼的价钱跟地点都差不多，你会买老公寓还是老大楼？先说结论，还有很多细节还是看你的剧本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房子当天就下定或下斡旋的话好吗？如果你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跟你讨论另一个问题，价钱跟地点都差不多，那要买老公寓还是老大楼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假设性的问题如果你刚好看到两个物件就在隔壁栋，左边是老电梯3房，右边的老公寓也是3房，两间的开价都差不多，你要选哪一间？我先说结论不论你是要自己住还是要出租，我会建议你的排序应该是优先选择电梯3房，因为电梯3房它的买方，它下一手的就你要卖嘛，你下一手买方它的族群远远大于公寓的3房那住起来就比较舒服有电梯那这个就住的舒服，就表示它自住的市场更大，比较好卖人或出租。除非你遇到电梯3房是那种看起来已经很久没有保养，然后你看电梯里面的公告都发现，这个管委会好像快倒了一样那就不行这种很大的几率就是电梯坏掉都没有人要修，变成大家只能走楼梯那未来你要卖的时候，只能够当公寓的价格来卖。这个大楼呢没电梯那还得了另外你要知道，不要去期待都更会轮到你不要去期待都更会轮到你，是因为都更太专业了太专业，这不是什么我们平常都还在上班，然后没做什么功课突然就可以赛到的东西网络上有一派的说法是，如果两个价钱都差不多，买公寓因为公寓土地持分更多，之后都更的时候可以分比较高，等等有没的。我们已经有一支影片在讨论那个都更这件事情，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我就简单的说你应该等不到那没有谁，如果你真的赌到那恭喜你，这个你祖上烧高香即使你超会看什么住3住4，什么商3商4商5的土地这个容积这是有没的，你都会看，你真的给它买下去，你也等不到建商绝大部分的情况都是这样。简单的说台湾的都更速度1年是 0.1%， 所以就算你买了之后再放10年都跟到你的机会，大环境来看也是1%而已。你觉得你的运气有那么好吗？我们把电梯按往下左边先到还是右边先到，这种2选1你都常常猜错了，这个1%的几率你去赌，这个艺高人胆大在说那如果你今天是买老社区我说电梯大楼那管委会有没有问题？你去社区里面用逛的，你大概都知道了所以这个是很明确可以避开的事情也就是说像你讲的2个优点，就有跟没有一样第一个，你买公寓你都更分比较多，问题是它很难发生几乎不会发生1%的几率第二点那个你买公寓可以避开管委会的麻烦你注意一点你就避开了这个你去看你就知道的事情，你还给它买下去，这不是你自己有病吗然后在探讨老公寓跟老大楼的选择的时候，我们不仅要考虑屋龄跟便利性，更要深入了解他们在结构土地持分管委会运作等等方面的差异老公寓通常就拥有更大土地持分，这意味着在都市更新的潜力上，老公寓的发展空间更大，自主性相对较高，这是当然嘛那你改建或翻修弹性也比较大你同时会面临较高的维修成本那最后你要知道为什么投资客都喜欢电梯大楼我之前的影片有讲过，我自己大概都是电梯大楼因为电梯大楼就不用爬楼梯那受众就很广泛老人小孩都可以，那它能够囊括的客群受众就是最广泛的。而且你不要忘了现在政府预估2025年台湾有1/5的人口是超过65岁的老人1/5人口是老人。对，那我们再往回推一下，现在是2024那等你5年后要卖掉房子的时候，台湾老年人口会达到25%有4个人就有1个是老人那只要家里有老人的人就不可能会跟你买你的公寓3房因为爬楼梯所以你就变成只能够去出租。出租你又卡到一个问题，你要隔间出租的话，会愿意爬公寓的就是刚出社会的年轻人，他能付的租金就比较少，而且比较不稳定。但如果你是要整间出租的话，会来租的就是也是年轻人刚结婚或准备结婚的小夫妻，他们生小孩就会搬走因为这个每天扛婴儿车上下楼、奶粉，
这太硬了哦。那等小孩长大一点哦，你还要担心他的走楼梯会不会跌下去，所以很多年轻小夫妻，即使是买公寓，那当他小孩出生或准备出生就会搬走了，所以买公寓3房哦，未来可能遇到的就是这2个现象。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今天我们聊了价钱跟地点都差不多的话，要买老公寓还是老大楼？我的建议是老大楼哦，因为老大楼哦，它居住上就比较爽哦，因为有那个电梯哦跟管委会，那它也是你下一手买方最广的产品哦，各年龄层通通都会有。未来你不管是要出租还是出售都很方便。那你要担心的就是管理好不好，有没有烂掉。如果他连修电梯的钱都没有的话，你之后可能会相当危险哦。不过也还好，就政府会介入就对了哦。那我也破解乡民认为买公寓最大的2个好处哈，第一个等都更，台湾都更进度这个你去等吧，基本上等不到的。第二个避免管理费跟管委会哦，就老社区的管委会有问题的话，你逛一圈就知道，你也不会买哦，所以有跟没有一样。最后我跟你分享了投资客都喜欢买电梯大楼的原因哦，因为家里只要出现一个老人或小孩，电梯大楼就会变成首选，小一点没关系，有没有那个电梯就差别很大。哦，那愿意住公寓的哦，真的买房受限很多啦。最后我想问你啊，如果是你的话，你是买老公寓这一派的，还是老大楼这一派的？哦，欢迎底下留言跟我分享。讲八卦哦，讲八卦。都更这种事情真的是，我不建议不是房地产专业的从业人员去碰的事情。好，因为我这边已经看到活生生血淋淋被套的例子了哦，被套。买公寓啊，然后出租啊，然后说这也会都更，看那个要卖你，他都跟你说这也要都更哦。那即使你自己很会，你没有被他骗哦，你很会查，你自己这边看，然后你还找建商朋友来看评估这块土地，他就说哦这个可以哦，好，我们回去开会，你去开吧。我听过的是比较搞笑的案例是说哦就要谈都更啊，这个都更一谈已经10几年有了哦，说那个建商的小姐姐哦，当初来的时候还很青春很漂亮。哦，谈每年都来谈，哦，每年都没有一个结果，哦，每年住户都是闲话家常，就这样。好，谈时间，现在小孩都那么大了，对啊，还没都更啊，好，你去等。这问题在哪里？问题在机会成本。什么是机会成本哦？就是说你同一笔钱，哦，老社区老大楼，哦，你没选，你去买了那个公寓，说你要拼都更，好。8年过去了，还没都跟下去。如果你是当初你的选择是做那个老大楼，你应该已经转手了，然后去看下一个房子了，对不对？这一来一往就会差很多。除非真的是很明确，就让你在10年之内都跟下去 ，OK， 好，暴富好，那是另一件事嘛，对啊。那艺高人胆大再去玩，你千万不要因为哦有都更机会哦，那我们就去买一个贵松松的公寓哦，比方说台北市永康街。永康街公寓超贵啊，当然还有学区在加持，对。可是买来等都更，就你这笔钱哦，你不考虑它的机会成本，那就 OK。比方说啊，就有在大陆做生意的啊，归于回台湾啊，回台湾之后他钱要找地方放啊，他就买了一个3、4千万的公寓，然后放着也不贷款的，他就是这笔钱他可以都不要动哦，就这样放生等到都更为止。他这一代等不到，他儿子来等嘛，没差哦，给他儿子等。对，除非你是有这种等级的实力，不然的话，买公寓等都更真的不太 OK。而且都更最勤劳的大概就是台北市跟新北市了。如果你在中部或南部，你等都更你慢慢等吧。现在从化区土地又多又大又方正，谁要去谈这个东西很难呐。跟你分享一下，都更真的是你不是专家，你就不要乱碰哦。那也不要听信中介跟你说啊，你买这个之后就会都更，你就问他民国几年。如果没有都更的话，我们写在合约里，我们要怎样？你看他会不会答应？大概就是这样。台湾人有多爱买房子，我想不需要我来说明了哦。最后我分享一下我的一些心得给你了，因为太多人私讯问了，那干脆拍成影片。先说结论哦，买房置产是为了老了有房也有钱，不是为了短期炒作哦。现在短期炒作赚不到什么钱哦，你不要搞错了。那置产就是来配合政府的社会住宅政策，你就做个好房东，一直出租合法报税。我的心得第一个，不要爱上你要用来置产的房子，你是要置产不是要买来当传家宝的只要整洁干净好出租，整理到出租给人家问心无愧，这样就可以了。
重点是好出租哦，不是你喜欢哦。好出租的房子比自己喜欢要重要太多了。第二点，不要用自住的眼光来挑选你要出租的房子啊，就你是要出租你不是要自己住哈。所以什么高楼层啊、有景观啊，其实这种条件哦是很好，但它没办法让你的租金多收1万块、2万块哦。租金租的是行情哦，跟你房子的总价没什么关系。哦，那3房平车就是3房平车的租金行情，2房没车位就是2房没车位的租金行情。所以你打定主意你是要自产，那你更好的选择是你看中一个社区，那个社区里面的什么低楼层啊、面中庭啊这种房子，因为同个社区高楼层同样的房型你跟它租金差不到3000块。可是你买的总价可以便宜个100万以上，那投报自然会高人家很多嘛。自产就是选这个才比较合理。等一下，你是不是想要反驳我？好，那你就去挑挑高楼层有景观，那总价比人家买超过贵100万，然后跟低楼层面中庭的包租公收其实差不多的租金都可以你爽就好。第三点，非常具有潜力的房子往往都很反直觉可是那个才是好东西。也就是说，好的自产物件就中古电梯大楼那个室内又脏又乱，漏水壁癌直接起来，其实这种我们最喜欢了。反正总归都是要花钱整理的嘛，不如屋主你就不要整理，你就卖我便宜，让我们自己整理就好了。真的我们认为的好东西其实带你去看你都不敢买。我们看到广告里面写什么全新整理，哎呀，这个就兴趣就少了80%。这个要讲不完啊。总之就是说，自产物件它其实都是反直觉的，它的卖相都不好就是因为它卖相不好，因为它烂，所以它总价才低，它总价低，投报才高那新手很容易不小心去买到那种贵松松的漂亮房子，那变成说它有涨没错啦，可是它涨的空间也不大那老鸟大概都买好地段没整理的烂房子，什么屋龄20几年然后漏水又壁癌就 OK 啊这个没办法训练这是心魔你只能够自己真枪实弹去练习几次你就会懂了，就跟我当初一样那像我们现在看到屋况不够烂，我会觉得很可惜你要自产，你就是要总价低嘛。同一个社区里面总价低的房子往往都是那没整理条件不好什么低楼层、面中庭那自住客门一打开，看乱糟糟的，他就摇摇头不喜欢。可是自产客杀杀价就买下来，再花几十万整理到 IKEA 风该换的都换，都整理到问心无愧，然后长期出租，其实它投报率更好这个就是我说适合自产的房子它乍看之下它都很反直觉以上我的赖最常被问就这3点所以就第一个，不要爱上你是要用来自产的房子；第二个，不要用自住的眼光来挑房子第三个，适合自产的房子它都很反直觉最后我看好高雄你看我影片那么久，你也知道高雄超棒，高雄不止台积电，未来的影片我也会陆陆续续介绍各项重大建设。自产高雄就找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因为我跟店长配合超久了那非常的尽心负责，那他们也有长期合作的装潢、整理、出租反正自产高雄我就推荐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现在就加他们的 LINE 买房阿元观众专用 LINE 小老鼠 go， 小老鼠5个 go 请助理立刻丢几个适合自产的房子给你看。记得炒房不好，不要炒房，长期自产出租，配合政府的社会住宅政策，做个好房东。因为买房阿元自产高雄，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